就问你吧，下半场怎么过得了？抽烟的 pass， 喝酒的 pass。我外强里柔，请吧。身体要紧。陈嘉宾啊，你说话的时候你也别老看着我们哈，人家跟你说话眼睛叮叮瞅着你，你得看着他。老妹儿，那啥，离了就那什么，不用你操心了。我以后我简便点，我能这两天是不是累够呛？是，我那眼睛我能做到哪是哪。完以后呢，你就不用操这心了，好吗，老妹儿 ？OK 我还不如他呢。我这人就想做，不想说。我就问你吧，下半场怎么过得了？我的这个感情基础就是，只要你不背叛我，不触及我的底线，什么都 OK。我就是最能忍的。脸上飘了五个字，那倒不是事儿。对对，那就好办了。这抽烟的 pass， 喝酒的 pass， 这不就完事儿了吗？对，你说的。家庭不说理的一方，媳妇永远是老大。哎呀，我指定组成婚姻圈，而且我在加倍的去自我完善。